欢迎回来。今天我们非常荣幸的邀请到了彼得·西夫，他是欧洲太平洋资产管理公司的首席执行官，同时也是广受欢迎的播客节目《彼得·西夫秀》的主持人。每当听到特朗普谈论结束伊朗战争时，这似乎往往是为了安抚市场而做出的努力，但鉴于这似乎并非如此，战争将很快结束，或者希望我是错的。你认为这会对不仅美国市场，还有全球市场产生哪些更广泛的影响？战争是个大问题，它对供应链造成了严重破坏，尤其是能源和农业领域。此外，还有战争本身造成的破坏，比如建筑物、人的生命，所以这显然是个问题。我认为市场过于乐观的估计了战争何时能结束，以及油价何时会因此迅速暴跌。首先，我不认为战争会像人们想象的那样很快结束，而且即便战争结束，也可能并非真正终结，因为随时可能重新爆发。我认为始终存在这样的风险。如果达成和平协议，该协议可能会以某种方式被破坏，战争将重新爆发。因此，我不认为油价会完全回落到之前的水平，甚至可能远不及此前的低位。油价可能会从高位回落，也确实会回落，但我认为其他将推动油价上涨的因素与无关。战争，尤其是美元走弱，我认为战争打断了美元的走势弱点，而且我认为随着战争的结束，美元的弱势将会恢复，这将不仅给油价带来更大的上行压力，也会推高债券收益率。因为自战争开始以来，债券收益率已大幅上升，而他们似乎支持这一趋势。当战争看似即将结束时，债券收益率往往会下降。但话说回来，我并不认为债券收益率会如此。当战争结束时，这些因素将显著下降。我认为其他因素，如不断上升的赤字更多、印钞通胀加剧以及美元疲软，将成为推动债券市场的主要因素。收益率随油价上涨而上升。显然，债务是一个关键问题。当我们看到对还款缺乏信任时，至少是在优质货币方面，货币总是可以印制的，但随后会贬值，你会认为投资者会预期更高的收益率，但这将带来许多问题。美国因需为如此庞大的债务支付更高收益率而面临严峻挑战。那么，你是否看到各国正在减持美国国债？因为我最近听到了一些相关说法，例如关于阿联酋与美国考虑货币互换额度的问题。你看到这一点是在对美元缺乏信任或担心他们可能的背景下，是否必须出售部分美国资产，或者您如何评估当前局势？我认为这几乎是一种条件反射战争爆发时，人们会买入美元作为避险交易，而这种情况确实发生了。但在我看来，重要的不是美元上涨，而是涨幅如此有限，并未出现那种大幅飙升的行情。若是类似事件发生在10年或20年前，美元或许早已下跌10%或20%，而如今美元已完全丧失了战争带来的所有涨幅，因此它实际上并未真正上涨，只是停止了下跌。但我认为未来将持续拖累美元的因素，将是因战争而进一步扩大的巨额财政赤字。即便战争结束，我们仍将面临，我们将花费更多资金来补充所有已消耗的导弹和炸弹，而现在我们必须替换它们，因此军费开支将会增加，但其他开支已经在增加。随着利率上升，利息支出如今已处于自动增长状态。所以我们的财政状况正在恶化，而且没有任何迹象表明我们将采取任何措施。人们曾寄望于唐纳德·特朗普能有所作为，寄望于狗狗币能有所作为，在控制赤字支出方面取得进展，但这些希望已经破灭，狗狗币已不复存在。事实上，特朗普执政期间的赤字支出比拜登时期更为严重，因此市场意识到了这一点，他们不愿成为最后的接盘侠。于是他们选择趁还能脱身，他们正将资金撤出美元，撤出美国国债，而且他们正在购买黄金。我认为这一趋势将持续下去。鉴于美元面临的所有压力，您认为其未来走势如何？长期后果？你认为美元是否会达到一个临界点，导致其他国家国际体系是否会开始排斥它？或者，我想我的问题是，你预期的是缓慢衰退还是迅速崩溃？我预期的是缓慢衰退，然后迅速崩溃。所以问题在于，它何时会从缓慢衰退过渡到迅速崩溃，我不知道。但当那一刻来临时，会很快的。就像那句老话或俗语说的，你是怎么破产的？起初缓慢，随后骤然发生。美元也将如此。
您对政府可能如何应对，不有什么预测吗？这不仅仅是经济衰退，更是美元危机。例如，我看到特朗普正在考虑接管关键资产，拯救公司。我认为他曾考虑过收购一家代表美国政府的航空公司。你认为这是一条可能的路径吗？政府会介入并试图拯救市场吗？还是说，我认为这会让情况变得更糟？特朗普说他们正在考虑收购精神航空，精神航空确实申请了破产，而政府并没有收购它，所以我不确定他们是否真的在考虑这件事儿，还是特朗普只是在 True Social 上发了相关帖子。我认为这会是一个糟糕的决定，他们甚至不应该考虑，他们应该不假思索的明白这一点，这样做是错误的。同时，这也凸显了政府所造成的问题。几年前，精神航空曾收到过2到3次收购要约，数十亿美元，具体金额我忘了，由捷兰航空 JetBlue 提出。捷兰航空曾想收购这家航空公司，但最终未能成功。拜登政府实际上由伊丽莎白·沃伦主导，扼杀了它。最终，法院也介入并说道，不行，这2家航空公司合并对竞争不利。实际上，这对竞争本应是有利的，因为合并后的捷兰航空将成为更强大的竞争者，来对抗那些真正占据主导地位的航空公司，比如联合航空、美国航空、西南航空等大型承运商、达美航空，他们需要更多竞争，而合并后的捷兰航空和精神航空本儿可以做到这一点，一个更强的竞争对手。但他们说不，我们需要所有这些航空公司，我们不能允许其中2家合并，好吧？现在其中1家已经完全消失了。那么他们到底达成了什么？现在他们拥有的航空公司数量和当初允许收购时一样多，但如果当初那样做了，股东们本可以获得一大笔钱，面临被彻底淘汰的风险。大多数员工本可以保住工作，并非所有人。我确信会有一些整合，因此会出现部分裁员，但现在所有人都面临失业。捷兰航空的规模比收购精神航空后的规模更小，因此竞争格局已经缩小，因为政府阻止了这笔交易。政府总是把事情搞砸。反垄断在试图阻止收购和合并方面对这个国家造成了巨大伤害，而这些交易本应对所有人都有利，政府阻止他们发生，理由是他们会以某种方式损害竞争。我一直试图做出一些预测，或者说不是预测，而是预见市场在直线波动停滞后可能走向何方。显然，油价正在上涨，正如你之前所说，化肥供应短缺会引发问题在农业领域。但你认为这将如何进一步显现或引发问题？经济因为它似乎影响了经济的方方面面，如果再叠加社会和政治挑战，情况就变得非常难以预测。那么您如何看待这场能源和农业危机对更广泛经济的影响？有些东西是人们必须购买的，而有些则是他们想要拥有的购买。而且食品和能源在很大程度上是你必须的东西。当然，你可以在一定程度上削减开支，你可以选择更便宜的食物，比如用汉堡代替牛排，所以你可以减少消费，你可以少开车，避免不必要的假期或某些旅行。你也不必把空调或暖气开得太高，空调温度调低了，你可以做出调整，但无法停止消耗食物，你无法停止消耗能源，你可以减少消耗，降低质量，但你仍然需要它。但问题是，如果我花更多钱购买必需品，那么用于满足欲望的余钱就少了，而这正是你真正感受到巨大冲击的地方。正是那些可自由支配的开支，那些我因为食品现在贵了那么多而买不起的东西，或者能源现在贵了那么多。那么这些领域会发生什么？这些领域的人们会失业，因为现在他们的顾客不在了，企业在这些领域陷入困境，因此这对整体经济来说是一个负面影响。当你基本生活必需品成本大幅上涨，但我再次看到高昂的能源价格显然引发了全球性的严重危机。经济方面，但美国作为能源大国，是否也能从中获益？出口商还是这仅仅被问题所掩盖？是的，如果你从事石油行业，那么如果你的收入来自石油和天然气，这对你来说确实是个好消息，但整体经济并不会因此受益。不过，
是的，经济中的个体总会有赢家和输家，但总体而言，这并非净收益。如果我们更依赖进口石油，那么这将会比现在造成更大的净负面影响。多年来，我们的石油产量持续变化这一事实本身就说明了问题有所增加，这将有助于边际改善，因为将有更多美国人受益，否则可能从这些更高价格中受益，其影响也不会那么大。如果我们不再进口那些昂贵的石油，我们的贸易逆差将会减少。事实上，如果我们出口昂贵的石油，这应该有助于减少我们的整体贸易逆差。但尽管美国既进口又出口石油，我们是净出口国，但我们仍然进口大量石油，这并不意味着我们完全自给自足。因此，我们仍需进口部分石油。而这样做的一个原因，也是因为琼斯法案的存在，至少他们已暂时暂停了针对石油和一种化肥的相关规定，以便允许我国某地生产的部分石油通过船运至国内另一地区。因为根据琼斯法案，很多时候从其他国家进口石油比使用本国石油更划算，原因在于本国运输成本较高，使用符合琼斯法案规定的船舶运输石油。我只是想稍微回到美元的话题上，因为我很好奇有哪些可能性。为了扭转这一下滑趋势，我想现在就得行动起来。我知道你和特朗普之间有过一些争执 ，X 或 Twitter， 但如果你会拿起电话打给我询问具体该怎么做的话，恢复财政纪律，还是维持美元当前作为国际储备货币的形式货币，您认为现在可以采取什么措施？我的意思是与他正在做的相反，他对美元所做的最糟糕的事情就是那笔庞大而华丽的法案，那是试图整顿我们财政状况的唯一机会。按部就班，那他做了什么？他把我们的财政状况搞得更加混乱不堪，比他刚上任时还要糟糕。因此，我们需要大幅削减政府开支，而这些正是唐纳德·特朗普拒绝支持的事项。他会在某些方面支持一些削减，但总体而言，他希望政府增加支出而非减少支出。同时，他也认为在减税方面，他希望减少政府收入，但同时却想增加政府支出。他唯一愿意提高的税种是关税，而这是因为他声称我们并不承担这些关税，而是由外国人支付，这并不属实。实际上，这些关税由美国人承担，但关税似乎是他唯一愿意征收的税种实施。但问题在于，这不足以应对所有额外支出，也不足以覆盖债务成本，因此外国投资者将抛售美元和美国国债，这会给汇率带来下行压力，同时推高利率。至于外国投资者，你提到了如何应对他们，将处理美元问题，您如何看待中国立场的转变？因为其立场，鉴于美国对其实施的多项军事行动，该国对美态度已有所强硬，委内瑞拉和伊朗，中国视自身为目标，而他们现在基本上禁止本国企业遵守美国制裁。您认为中国应如何应对？将重新定位，还是避免被美元拖累？我认为中国正在与美元保持距离。我的意思是，他们仍然持有大量美元，但比10年前要少，而且美元在中国总储备中所占的比例比过去小得多。当然，这个比例，中国持有的美国债务占总债务的比例已大幅下降，因此中国正在逐步摆脱对美元的依赖。我认为他们将会加快这一进程的速度，而中国的资金正流向黄金，中国的黄金储备正在激增。我确信实际数字远高于他们公开承认的水平，但他们一直在减少美元资产，减持美元资产的同时增加黄金敞口，他们正在用黄金替代美元。我认为他们可能还持有其他货币，比如欧元和其他币种，但在我看来，他们主要感兴趣的还是黄金，这是摆脱美元的最佳途径，而根本动机正是要脱离美元体系。特朗普的另一个关键目标是推动美国再工业化，我认为这是个好主意。他曾设想让关税在其中发挥核心作用，但可能这些关税并未得到很好的运用。不过，您如何看待美国实现再工业化并重新夺回制造业的可能性呢？过去几十年中，那些被全部外包到国外的生产基地有哪些？我认为我们不会通过关税来实现再工业化，所以我不认为这能行得通。事实上，在很多情况下，关税反而适得其反，因为他们会削弱我们仍保留的美国制造商的竞争力，因为这些制造商可能依赖于大量进口零部件，而如今
这些零部件的价格已经上涨。由于关税的影响，尽管关税在一定程度上保护了某些行业免受竞争，但这使得这些行业效率降低，因此他们最终在全球市场上失去份额。或许他们在国内市场能获得一些份额，但最终会在国际市场上失去份额。因此，保护主义从来都不是真正有效的策略。我们真正需要做的是从问题的根源入手。为什么我们会经历去工业化？为什么我们现在的制造业规模与过去相比如此之小？为什么过去我们拥有贸易顺差，而现在却面临如此巨大的贸易逆差？这并非因为关税不足，也不是因为其他国家设置高关税，将我们的商品拒之门外，这与那些因素毫无关系。贸易一直相对自由，但并非完全自由。在美国这里也并不自由，我们也限制了大量外国进口商品设有配额和关税，所以我们和其他国家一样难辞其咎。在保护某些与政治关联的产业免受竞争方面，情况尤为突出。而由于政客们的此类行为，每个国家都因此蒙受损失。但总体而言，贸易一直相当自由。美国的问题在于人为压低利率，导致储蓄不足，我们对资本设备的投资也不够，并且一直依赖被高估的美元用于进口我们不生产的东西，而世界一直愿意用他们生产的商品换取我们印制的美元，因为美元一直是储备货币。所以从某种意义上说，我们是自身成功的受害者。我们让世界接受了美元，因为接受美元的同时，他们也免除了我们不得不生产物资，我们可以依靠他们的产出生活，但这却造成了一种依赖局面。显然，一旦这种局面终结，我们将陷入巨大困境。但除非我们触及根本原因，否则我们需要更高的利率，我们需要更多的储蓄，我们需要更多的投资，我们永远无法实现再工业化。而从服务业转型，从部门经济向生产者经济的转型，对当前从事生产的人们来说，具有极大的颠覆性。在当前经济环境下生活，并使其向更健康的方向转型，可持续模式会带来一些转型期的阵痛，但所有政治家的本能都是如此，是为了避免任何痛苦，因为这种痛苦会发泄在当权者身上。选举，因此政客们从不希望有任何可能影响选民的短期阵痛，他们希望选民在短期内感觉良好，即使这些政策是为了让他们产生这种感觉。短期来看是好事，长期来看却会让他们感觉更糟。政客们并不在乎，长远来看，他们的时间视野仅限于下一次选举，这就是他们所能预见的一切。你描述的是一个经济表现不佳的局面，美元可能正接近一个临界点，而政治阶层在这种环境下却不愿做出艰难决策。我不确定经济崩溃是否足以形容这一状况，但全球的聪明资金会流向何处？我认为目前他们正涌向贵金属大宗商品、黄金，我认为它正流向海外市场、新兴市场。我认为我就是那笔聪明的资金，这就是我投资的方向。所以我认为聪明的资金也在做同样的事情。那么主要是在亚洲吗？人们应该看看我在欧洲太平洋资产管理公司的策略，看看我提供的共同基金，在任何折扣券商处均可免手续费购买，你可以获得。欲了解更多信息，请访问欧洲 PSA 网站 europex.com， 联系 ShiftGo 为自己购入一些黄金以及白银。我认为这些是您现在可以采取的重要步骤，为未来做好准备。正在发生的事情以及未来将更加频繁发生的情况，现在已经如此。最后一个关于欧洲的问题，您认为那里有值得投资的机会，还是觉得他们的情况与美国一样糟糕，甚至更差？总体来看，欧洲确实存在问题，有些国家的问题相对较少，我们会重点关注这些地区，但很大程度上这取决于具体公司的情况。我认为欧洲有一些企业具有良好的投资价值，他们的市场不仅局限于欧洲，还布局于新兴市场，能够满足当地客户的需求，而我对这些市场的需求爆发式增长充满期待。我认为当美元崩溃时，其他货币将会升值，美国的购买力将转移至海外，这正是将开拓新市场和新消费者以及那些准备抓住机遇的公司。优势在于那些公司会表现非常出色，我希望投资于这些公司。世界
即将改变。对某些人而言，这种改变将带来更好的未来，而对美国人来说，情况会变得更糟。我们将无法继续生存下去。我们的方式已经不再适用，我们必须先生产才能消费，我们必须存钱以备借贷。但这意味着世界各地那些一直生活在贫困线以下的人们，他们曾让我们得以过上入不敷出的生活，如今他们却要看到收益，他们将摆脱为美国消费者供货的负担，向美国借款人提供贷款，这将释放资本，释放消费品，使他们能够享受更高的生活水平。